各位家人，今儿咱们要讲的这桩案子，您听名字就觉得邪门，一鸟害七命。一只鸟怎么能害死7条人命呢？难不成是鸟成了精，还是这鸟身上带着什么见不得人的毒咒？都不是，害死这7条命的不是鸟，是人心。这桩案子出自明代大文学家冯梦龙编的《御史名言》第26卷，原名《沈小官一鸟害七命》。故事背景放在北宋徽宗宣和3年，也就是公元1121年。这一年，方腊起义刚刚被平定，离靖康之耻还有5年。天下表面太平，可底下暗流涌动。就在临安府武林门外，因为一只小小的画眉鸟，接连断送了7条人命。话说临安府武林门外北新桥下住着一户姓沈的人家，男主人姓沈名玉，字避显，是当地有名的机户，专门给皇家织造绸缎，手艺精湛，家境颇为丰足。娶妻严氏，两口子感情恩爱，日子过得和和美美。沈玉和严氏膝下只有一个儿子，取名沈秀，这一年刚满18岁。因为是独子，老两口把他捧在手里怕摔了，含在嘴里怕化了，从小要什么给什么，从来不说半个不字。这孩子长大后，正经的生理不去学，成天就知道吃喝玩乐，风流闲耍。他有一个特别的嗜好，养画眉。列位可别小瞧了这养画眉。北宋年间，上至王公贵族，下至市井百姓，都喜欢养画眉斗鸟。一只好画眉能唱能斗，斗赢了能赢不少钱。沈就养的这只画眉，那可不是一般的鸟，拿到各处去斗，没有哪只鸟斗得过它，每回都能赢个百十贯钱回来。沈秀对这只画眉爱惜得像自己的性命一样，专门给它配了一套顶级装备：金漆龙耳、黄铜钩子、歌谣的水石罐、绿纱罩耳。每天5更天，天还没亮，他就提着这只画眉奔进城里的柳树林去找别人斗鸟。这一天正值春末夏初，天气不冷不热，花红柳绿。沈就昨夜和朋友喝了酒，今早一觉睡过了头，等到梳洗完，吃了些点心，打点好笼儿出门的时候，天已经大亮了。等他赶到柳林，那些斗鸟的人早就散了，静荡荡黑阴阴的，一个人也没有。沈秀独自一人把画眉挂在柳树上逗弄了一会儿，觉得没情没绪，便准备提笼回家。就在这时候，他突然小肚子一阵剧痛，身子一歪就蹲了下去。原来沈秀有个老毛病，叫小肠疝气，每回发作起来都疼得死去活来，这回发作的尤其厉害。他一跤倒在柳树边，疼得当场昏死了过去。就在沈秀昏倒后不久，柳林外头走来一个人，这人姓张，人称张公，是个古桶匠，住在西城脚下，平日里挑着担子走街串巷，以古桶为生。这天他正挑着担子穿过柳林去楚家塘干活，远远看见一个人倒在树边，3步并作2步走上前去。他蹲下身子一看，这人脸色蜡黄，昏迷不醒，浑身上下搜了一遍，没找着什么值钱的东西。可他一抬眼，看见旁边挂着一只金漆笼耳，笼子里一只画眉，叫得正欢。张公心想，我终日孤桶，累死累活才挣2分银子，这只画眉少说也值2-3两银子，够我干上好一阵子了。想到这里，他伸手就去提笼耳，哪知道沈秀偏偏这时候醒了。他睁开眼，看见一个陌生人提着自己的画眉要走，挣扎着想起身却起不来，嘴里骂道：老王八，把我的画眉拿到哪里去？张公听他骂自己，心里一惊，这小子醒了，要是爬起来追我，我这一把年纪哪跑得过他？他要是报了官，我这偷窃罪可是要挨板子坐牢的，我这一把老骨头进了大牢还出得来吗？张公把心一横，从桶里抽出一把削桶的弯刀，这削桶刀是古桶匠专用的家伙，刀刃长而窄，极其锋利，古桶消灭都靠它。他把沈秀按在地上，照着脖子就是一刀，刀光一闪，沈秀的脑袋便滚到了一边，鲜血喷涌出来，染红了柳树根下的青草。张公看着地上的尸体，也吓慌了神，他东张西望，生怕有人撞见，一抬头看见旁边有棵粗大的空心柳树，树干中间一个大洞，他连忙把沈秀的脑袋提起来，塞进了树洞里，然后把刀放回桶里，把鸟笼挂在担子上，楚家塘也不去了，一溜烟穿街过巷，往武林门外直奔。走到湖州树客店门口，张公碰见了3个客人，2个后生跟着，一共5个人，正在收拾货物准备回去。这伙人都是东京汴梁人，其中有个贩卖生药的商人，名叫李吉。是李吉生平也爱养画眉，一眼就看见了张公担子上的鸟笼，拦住他问：这鸟卖不卖？张公正愁着烫手山芋没法脱手，两人一番讨价还价，
最后李吉花了1两2钱银子买下了这只画眉。李吉心里也犯过嘀咕，这么名贵的画眉怎么只卖1两2钱银子？这鸟的来路会不会有问题？可他实在太喜欢这只鸟了，贪便宜的心思终究占了上风，便没再多问。张公接过银子揣进怀里，挑起空担子一溜烟往家跑。他回到家中，赶紧关上门，把自己干的事儿一五一十告诉了老婆。张婆听了也是心惊肉跳，老两口一合计，先把这事烂在肚子里，等风头过去了再说。从那天起，张婆每天都提心吊胆地过日子，听到门外有脚步声就吓得一哆嗦，生怕是官府来抓人。可他那便宜拿了银子的手哪还缩得回去？夫妻俩就这么一天天地熬着。再说沈家这边，沈秀一早出去，到了天黑还没回来。严氏心里犯嘀咕，派人四处寻找。第二天，有人在柳树林里发现了一具无头尸体，吓得魂飞魄散，赶紧报官。沈玉赶到柳林一看，那尸体身上的衣裳正是儿子沈秀的。老两口当场哭得死去活来。沈玉将儿子的无头尸身运回家中，求官府缉拿凶手。可这无头案连脑袋都找不到，官府一时也没有线索。沈玉便和官府一道贴出悬赏告示，有寻得沈秀首级的赏钱1000贯，有捉得真凶的赏钱2000贯。临安府也把这案子当作头等大案来办，可查来查去始终没有头绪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沈旧的脑袋就像人间蒸发了一样，杳无音讯。而那只画眉鸟呢，它被立即带回了东京汴梁，压根儿不知道自己惹下了多大的祸。咱们再说沈家这边，这寻人头的告示贴出去好几个月，全城轰动，可沈秀的脑袋还是没找到。沈玉思念儿子，那1000贯赏钱一直没撤。这时候另一群人登场了，在临安城外的一间破草屋里住着一家子，一个老头和2个儿子。这黄家父子原是北宋末年的北方流民，靖康之变前逃难到了临安，无亲无故，无田无地，只能靠在西湖里打鱼为生。运气好的时候能打上几条鱼换些米面，运气不好就得饿肚子。老头姓黄，没人记得他的名字了。他年轻时就死了老婆，一个人把2个儿子拉扯大，因为常年劳累，50多岁眼睛就瞎了，人们都叫他黄老狗。2个儿子分别叫黄大宝和黄小宝，都已年过20，因为家穷一直没娶上媳妇。父子3人住在城外一间透风漏雨的破草棚里，日子过得吃了上顿没下顿。黄老狗虽然眼瞎，可耳朵不聋，他听说了沈家的悬赏，心里头便盘算开了。他把2个儿子叫到跟前说，我今年已经60多了，眼睛又瞎，活着也是你们的拖累。我听说沈家悬赏1000贯找沈秀的人头，那可是1000贯啊，够你们后半辈子吃穿不愁了。不如你们把我杀了，把我的头拿去埋在西湖边，过些日子再把头挖出来，拿到沈家去，就说是沈秀的头。大宝一听，吓得差点跳起来，连忙摇头说，爹，您把儿子当什么人了？我们就是饿死也不能干这种事啊。小宝也在一旁连声附和，不行不行，绝对不行，爹您别瞎想了，我们再去打鱼总能吃饱饭的。可黄老狗吃了秤砣铁了心，他觉得自己活在世上已经没有用了，眼睛又看不见，连渔网都捕不了，除了坐在破屋里等吃等喝，什么忙都帮不上。他反复劝说2个儿子，说到激动处，甚至骂他们不孝，说你们要是不听我的，我就绝食，饿死自己算了。他觉得自己这辈子欠儿子们的，活着的时候没法给他们什么，只有用这条老命给他们换一条活路。大宝和小宝被父亲苦苦相逼了好几天，又想到眼下的日子确实难熬，这些年他们起早贪黑地打鱼，还是连一口饱饭都吃不上，更别说娶媳妇成家立业了。1000贯赏钱，那是他们打一辈子鱼都挣不到的天文数字。在极度的贫困和父亲反复的逼迫下，2个儿子终于撑不住了。当天夜里，2人喝了几碗酒壮胆，趁着父亲熟睡，他们把黄老狗的头割了下来，埋在西湖边。过了些日子，又把头挖出来，用水泡了泡，把面目弄得模糊不清，然后拿到沈家去领赏。沈玉一看那颗头，面目全非，根本辨认不出是谁。他找了儿子的头大半年，心力交瘁，实在不忍心让儿子的无头尸身一直不能下葬。这颗头的大小和发髻样式跟沈秀有几分相似，在官府的压力和自身的疲惫之下，他含泪认定这就是沈秀的首级。沈玉把首级和尸身合在一起，办了丧事，将沈秀安葬了。官府也巴不得早点结案，问了些话，便把赏钱给了黄家兄弟。大宝和小宝拿着那1000贯赏钱，高高兴兴地回了家。
他们用这笔钱买了新衣裳、新渔具，还在城里租了一间像样的屋子。兄弟俩心里虽有些不安，但日子久了，也就把这事慢慢淡忘了。逢年过节，两人也会在屋里给父亲烧上一炷香，磕上几个头，算是给自己找一份心安。列位，故事到这儿，沈秀死了，头也找回来了，案子似乎该了结了。可事情远没有这么简单，那只画眉鸟还在东京汴梁呢，它才是这盘棋上最关键的一颗子。转眼到了宣和4年秋天，沈玉因为要进京送脚断匹，从临安来到了东京汴梁。这趟差事办完之后，他闲来无事在京城闲逛，不知不觉逛到了御用间禽鸟房门口。沈玉抬头往里一看，不由得愣住了。那禽鸟房里挂着一只金漆笼儿，笼子里那只画眉越看越眼熟。他凑近了仔细一瞧，那黄铜钩子、歌谣水石罐，不正是儿子沈秀的鸟笼吗？那只画眉不正是儿子最心爱的那只画眉吗？沈玉当时眼泪就下来了。他对旁边的太监说，这只鸟是我儿子养的，我儿子为了这只鸟被人害死了。太监一听，知道这是非同小可，连忙禀报了大理寺。大理寺官员接到报告，立刻开始追查这只画眉是怎么进到御用间的。一查，查到了李吉头上，这只画眉是李吉进贡的。大理寺当即将李吉拘拿到案，升堂审问。李吉跪在堂下，把自己怎么在临安武林门外从一个孤统匠手里花1两2钱银子买下这只画眉的事从头到尾说了一遍。他喊冤说，大人，我只是个买鸟的，我根本不知道这鸟跟什么命案有关系。那天我们一伙5个人都在场，都可以给我作证。可大理寺官员审案的思路是，鸟在你手里，人就是你杀的。李吉说，鸟是从孤统匠手里买的，可那孤统匠姓什么叫什么，家住何处，李吉一概说不上来。几个同伴又远在临安，大理寺嫌麻烦，不愿派人去核实。在这种思维定势下，李吉的辩解被当成了狡辩。大刑之下，李吉被打得皮开肉绽，实在扛不住了，含冤画了押，他被问成死罪，斩首示众。可怜一个贩卖生药的商人，就因为在路上买了一只鸟，连发生了什么事都没搞清楚，就这么掉了脑袋。李吉被斩首的消息传回他几个同伴的耳朵里。那天在武林门外和李吉一起买货的2个同伴，和李吉是多年的生意伙伴，他们知道李吉为人老实本分，从没干过伤天害理的事。那天买鸟的时候，2个同伴都在场，亲眼看见张公卖鸟给李吉的过程。李吉被冤斩之后，2人觉得自己当时没站出来作证，害得李吉白白丢了性命，心里头又愧又愤。2人一合计，发誓要替李吉讨个公道。2个同伴从东京出发，一路南下，到了临安府。他们在武林门外一带四处打听，逢人便问，去年是不是有个孤统匠卖过一只画眉？这一打听就是好几个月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终于有一天，他们打听到了张公的下落。2个同伴找到张公的住处，二话不说，直接扭送到临安府衙。临安府接状之后，重新升堂审理。张公被带上公堂，知道自己再也抵赖不了，便把自己怎么见财起意，怎么被沈舅骂了一句慌了神，怎么怕偷窃败露吃官司，怎么在慌乱中抽出削筒刀杀了沈舅，怎么把头藏进空心柳树，怎么把鸟卖给李吉的全部罪行，一五一十地交代了出来。临安府派人到柳树林里去找那棵空心柳树，果然在树洞里掏出了一个骷髅头。沈玉一眼认出这就是儿子的首级。可比对之下，问题也来了，当初黄家兄弟交上来的那个人头又是谁的？官府立刻将黄大宝和黄小宝拘拿到案，兄弟俩被带上公堂。起初还想抵赖，可官府稍微一动刑，2人便撑不住了，把父亲黄老狗如何苦苦相逼，如何让他们杀了自己，如何埋头，如何冒领赏钱的过程全招了出来。官府派人去了埋尸之处，找到了黄老狗的尸体，证据确凿。事情到了这一步，已经真相大白。临安府当堂宣判，张公谋财害命，手段残忍，一律凌迟处死。黄大宝、黄小宝弑父冒赏，罪大恶极，判处斩刑。沈秀和李吉的冤屈终于得以昭雪。行刑那天，法场上人山人海，临安府的百姓把刑场围得水泄不通。张公被押上刑台，围观的百姓骂声震天。凌迟之刑，一刀一刀地割，刽子手足足割了不知多少刀，才让他断了气。黄家兄弟也同时被斩首，人头落地。事情到这儿还没完，张公的妻子张婆，打从丈夫杀的沈秀那天起，就知道他的罪行。这1年多来，她一直提心吊胆，帮着丈夫隐瞒。
生怕事情败露。听说丈夫被抓要凌迟，她的精神已经濒临崩溃。她赶到法场想见最后一面，可她来晚了一步，到的时候行刑已经结束，只看见丈夫血肉模糊的尸首。张婆年纪大了，哪受得了这个刺激，当场吓得魂飞魄散，转身就跑，不想脚下被什么东西绊了一跤，重重摔在地上，伤了五脏六腑，连惊带吓。回家之后没撑几天，也一命呜呼了。就这样，7条人命全都断送在了一只画眉鸟身上。这便是沈小官一鸟害7命，一鸟引出7条命，环环相扣，步步惊心。这出戏从头到尾没有一个赢家。张公贪了一只鸟，自己被凌迟，老婆也搭上了命。黄家父子为了赏钱，父子相残，兄弟双双被斩。沈家痛失独子，白发人送黑发人，李吉最冤。他不过是个爱鸟的商人，花自己的钱买了只鸟，连发生了什么事都没搞清楚，就被斩了手。可换个角度想想，他贪便宜买了这只鸟的时候，也并非问心无愧。那么名贵的一只画眉，只卖1两2钱银子，这鸟的来路能清白吗？可他还是贪了这个便宜，贪了便宜搭了命。这个故事把人性里的贪婪和自私一刀一刀地剖开给你看，连自欺欺人的余地都不给你留。